高雄9月頭糖廠有180公頃的樹林，嘛是上清者花金果的生態地哦。也毋過最近因為高雄9月頭科學園區聯外道路的開發，這塊地恐驚會來變更做建地。早起環保團體就批評講，這個開發案完全違背賴總統在推動的國家級都市內的計劃。畫面中，這片樹林有180公頃，是高雄9月頭糖廠的地。樹林的面積是台北大安森林公園的7倍。這片都市樹林是全國唯一坐一穩就通看花金果的所在。有環保團體指出，國土署為着要重新啟動1992年核定的高雄新市鎮計劃，要把這塊地變更做建地，恐驚破壞上百公頃珍貴的都市綠地。裡面的滯洪量等於點寶溪花了17年做的3座滯洪池的總量。你毀掉了過去17年，全部打掉重來。那我們看，我們不是反開發，我們看到政府的藍圖是上面都沒有留森林，旁邊的建地還有350公頃這麼多，根本就不缺建地。30個的款團甲小黨同齊來到總統府頭前呼籲賴政府，因雖然肯定賴清德總統講要推動國家級都市綠計劃，來減輕熱島效應、強化防洪潤情等等。不過國土署的做法，煞甲總統的理想相違背，希望莫為着開發來破壞國家級的花金果都市樹林。當然有調節氣候跟這個防洪降溫的作用，是一個很重要的生態寶地。可對我來說，它也是親子生活重要的基礎設施哦。1992年的台灣，我還沒有熱島效應的危機感。1992年的我們也還不知道什麼叫做氣候緊急狀態。我們不能一邊宣示都市林的重要，一邊卻用推土機砍伐現有的100年森林，這是對於都市林國家級調適計劃最大的諷刺。30下晡就要召開由賴總統主持的氣候變遷委員會，拍算的公告都市林國家調適計劃的具體政策。款團呼籲中央甲地方趕緊停止高雄新市鎮計劃，守護這180公頃的都市樹林。記者盧尚珠、鄭俊佑台北報道。